听说你们这几天居委会投诉特别多啊？为什么？还不是上次那个来租房子的人，半夜大喇叭公放，结果业主都来投诉了。那事情这么棘手，你准备怎么办啊？嘿嘿，事情已经解决了，他们昨天非但把投诉给撤销了，还给我送了一个锦旗。呵呵。啊，这么戏剧性吗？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啊？昨天晚上小区里来了个小偷，正在外面爬着窗户呢。突然间，夜空中就传来了咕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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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声音。据说他被人发现的时候口吐白沫，浑身抽抽呢。好，大家好，我是河马哦，欢迎回来，欢迎回到我的一个频道。那今天继续给你们带来一个全新卡组哦，孤人能量队哦，对吧？自从我们上次玩孤火鸟已经是孤切月时代的时候了，然后后面因为这个战斗机制的一个改变呢，孤切月也成为了一个时代的一个眼泪哦。最近莲佑和日和坊加强以后呢，对吧？这两个人就让能量队重出江湖。那能量队其他人看了一圈，我们看下来什么小鹿男啊，什么玉转金啊，什么烟烟罗啊，感觉对吧？到头来还不如我们这个没有能量的一个孤火鸟啊，因为日和坊的一个打火和锅牌，还有对吧？莲佑和鬼使黑的一个战场，这样子孤人三勾的一个生存空间其实非常不错。那他特别是配合探长那个迅捷出击，这样子可以不消耗鬼火，让他触发他的一个觉醒的一个迅捷和形态的一个觉醒的一个瞬发和形态的一个瞬发，非常灵活。这样子和参战配合以后呢，可以轻松在三勾打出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清场，加上解战斗区的一个爆发，所以呢，对吧？姑就重新可以玩了。那我们来看一下构筑啊，首先是一个加强过的一个日和坊和一个莲佑。日和坊加强过以后，骑行、扬言、冬日暖阳肯定带满的，因为是能量队嘛。那滋养加强以后也是非常好用的。那我们就不带两张，之前是带两张，后面发现两张有点卡手，这样你手里面形态太多的话，会有一种海蓝之家的感觉。那在一张滋养这样子关键时候上了以后呢，滋养现在上完以后，基本上能保证你连续3到4轮一直是3火的一个状态，而且是在瞬发的完整3火，是比灯姐厉害的。这样子对面如果不针对你的日和坊的话，沐浴阳光这个瞬发牌一勾争夺场面特别好用，特别是可以帮对吧？你小黑平 A， 然后对吧残血了，然后特别是你先一勾上过齐秦了，对吧？先掉了1轮血了，下轮你小黑平 A 残血，然后一个沐浴阳光把日和坊和小黑补满，这样的小黑有能量翻面，日和坊有能量继续齐秦过牌，对吧？然后帮莲佑提能量也很快，但是莲佑不太需要，莲佑自己一个人现在养能量就已经很快了。那莲佑呢，我们采用一个2号位的一个打法，那还是跟灯火莲里面的一个带法一样，现在基本上都是这么带，同心协力100%带满，因为一勾瞬发过牌过于优质，声东击西无伤进场加上解后牌无脑拉满，同生共死防解，这么打慢速卡组保自己的一个核心位置必带满，一太郎对吧？7能量无脑爆发，还能晕牌手让对面出击不了，无脑带满。然后我们的小黑这边打的是个3号位，也就是一个工具人位，那这样子的话和灯火一样，对吧？和灯火黑莲里面的一个小黑完全一致，就等于原封不动把莲佑和小黑从灯火搬过来了，带法一模一样，双翻面、双活死人形态、双惩戒爆能解后排、双觉醒小黑，这样子小黑只要前期负责战场，然后2勾能量有富足，去解对面后排卡对面节奏就行了。然后姑作为我们的一个主 C， 上半本我们的带法是双闪剑、双2勾的那个偷袭，然后天翔鹤斩和觉醒。但现在因为战斗牌机制的一个变更，像天翔鹤斩的第2段拿了人头觉醒以后，不能继承3点攻击力了，所以我们这边要通过一个金鸾的形态把已失掉的攻击力给补回来。那这样子，因为金鸾它是一个你只要出击完以后2勾就是一个瞬发位的一个状态，那我们这套卡组瞬发位没有那么多，所以基本上是不会抢瞬发位的。这样子你可以在2勾，比如说你觉醒小黑进场以后，对吧？这样顺便就把金鸾给开出来。对面如果解不掉的话，那3勾就要面对你觉醒以后有8攻的一个孤火鸟。那8攻意味着就可以解对面11血的后排，并且白嫖对面8血的一个战斗区的一个式神。那这样子就等于和上版本的一个觉醒天翔鹤斩的伤害持平了，战斗区都是一个8血的一个斩杀范围，后排从一个8血提到了一个11血。那缺点就是需要3张牌的一个配合，这样子你2勾可能要找时间上个金鸾，但是对面如果解得了你4血孤火鸟的话，因为金鸾和开不开形态3勾之前姑永远只有4血，所以对面只要没有办法卡你姑进3勾，你这个形态基本上攻击力就一定能吃到。就算你没有形态，对面也大概率会
卡你孤火鸟进3勾，所以是不影响的。最后2张散剑配合一个对吧参知郎的一个迅捷不消耗鬼火出击去补一个瞬发的一个频率就可以了。那理论知识就先讲到这里，因为很多人不喜欢听我这边长篇大论，觉得对吧？马老师你怎么这个样子啊？你怎么快点？你怎么废话这么多？你怎么还不开始打？那就不废话了，好吧？那就准备进入今天的一个实战环节。好，那进入今天的一个第一盘呢，对面是一个看着像快攻，又像妖刀姬和九命猫双核打一个后期的一个感觉。那这边我们吃不准，先开局换牌。天翔客栈和觉醒来了，先手的必留。那闪剑这边可以看情况换走，但是闪剑和金鸾都来了，那姑姑一套齐了。我们这边先把冬日转阳换走，活死人，闪剑再换走一太郎。那这样子3勾的2个核心的关键牌都已经来了，最后再换走一张金鸾的形态，我们也不要贪，保证姑姑的一个基本的一个2连就行了。好，最后换来一张齐秦，那结果是非常不错的。因为当时我们吃不准对面到底是快攻还是一个慢速，所以我们这边还是当快攻留牌了。如果是确定是慢速的话，那就可以把那个金鸾的形态和闪剑全部都给留下来。对，那这样子的话，前期对面一木连平 A， 我们这边小黑平 A 解掉一木连，然后 B 形态回满血，这样子对面下轮一勾面对这个6血的小黑，大概率是不好顶上来了。就算顶上来，他也没有办法很完美的解我们的一个小黑。他这边妖刀姬平 A 上来站了一下场，这样子我们小黑已经4点能量了。那这边对面可能有剑切，所以我们这边可以拿日和坊去试探一下有没有剑切。结果对面没有剑切，那我们这边残血日和坊换上一个齐秦，好，这样子把血给回满，并且开始过牌。好，那这样子过来一张挺好的牌。好，那这样对面2勾觉醒净流离一拳，然后猫平 A 4攻的一个猫，正好给我们日和坊留了一个1血。虽然不能继续过牌了，但是右手的一张养眼，那这样子总归不至于卡手。好，那这边我们来到2勾第一回合，这样子的话，我们这边大概率是把猫给解了。好，我们这边小黑觉醒接平 A， 这样子对面4攻的猫，这样子解完以后，我们再翻面翻面把自己翻回一个满状态的一个小黑，这样子4-5还有4点能量，还能够翻面2次。好，那这样子并且刷新了一个迅捷出来，但是对面这边一木连复活。看对面，那对面前期完全没有抢血的意思，那估计是打一个3勾1的一个妖刀姬和九命猫的一个双核心了。好，这边的话，我们呼火鸟来到2勾，连右先顺发过一张牌，然后对面下轮妖刀姬要复活了，但这边不能让他吃到一个净流离一拳的光环，先强合斩把对面净流离一拳卡住。好，然后迅捷小黑进场，把对面一木连也给解了，这样子自己被打翻面，然后最后留一火就过了。对，这边因为我们孤火鸟到一个2勾以后，所以没有办法点日和坊到2勾了，所以这边只能留一火空过了。这边对面猫爪强行打了一下我们的一个小白，然后妖刀姬平 A 拿了个人头，叠了一下禁锢之刃，这样子把我们的小黑给解了。那这样子这轮我们不急，因为我们还是满血。这样子对面下一轮100%九命猫会吃养眼，那还不错的。我们这边直接2火空过，养眼响应对面，因为他这边只能点九命猫。对，他点不了气绝的人。好，那这样子2回合之内都不用面对这个九命猫的这个烦恼了。好，这边很好，这边妖刀姬继续平 A。那我们来到我们3勾第一回合，这边我们还有一张养眼，可以确保对面下一回合一定没有办法3勾启动。那我们这边27血还能再空一轮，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可以考虑再去留一火养眼。但是这样子的话有个问题，就是我们这边如果不战场的话，孤火鸟的一个觉醒就没有办法获得一个瞬发，但我们这边没有人可以战场，因为连右是有7爆能的一太郎的，那日和坊要卡养眼是不能死的，所以这边的话，如果我们对吧，而且连右，如果你这边声东击西进场，可能会打死对面九命猫，这样子让对面从晕眩中醒过来，反而帮了对面一把，所以这边我们直接觉醒孤火鸟就留一火就过了，因为27血对面没有办法核心位上3勾，养眼卡着，所以一定是没有生命危险的。对吧？对面是不可能放出妖刀万华的，因为养眼的这个特殊的一个机制，所以这边我们放心再空一轮。那对面这边一木连吃了养眼呢，有意识的在防，然后再觉醒净流离一拳，好，然后妖刀姬一闪，好，瞬发的禁锢之刃，我们还有17血，最后净流离一拳一招明撤，把我们打到10血，一轮打了我们17血，但他这轮可能就死了。这边的话，我们小黑复活呢，有一个迅捷不消耗鬼火的一个品 A， 能触发孤火鸟的一个牌的一个瞬发效果。
那我们这边小黑先顺发平 A， 把对面的一个金流鲤鱼拳打了一个4血。那这样子我们孤鹤鸟天翔鹤斩对面后排的一个人，那这样子因为觉醒了以后会顺带把金流鲤鱼拳一起砍死。我们这边天翔鹤斩给血最少的一个猫，这样子贯通伤害会到最高。然后武功的一个白嫖伤害把对面金流鲤鱼拳解了，再给排手一刀，然后满爆能7点能量的一个一太郎打对面14血，最后再使用顺发位的一个闪华丽4连击打出了一波30血满血斩杀。好，我们进入今天的一个第二把，对面是一个削弱过后的苍叶快攻。那苍叶快攻因为九命猫的一个削弱，所以现在实力肯定是没有以前那么强劲了。主要是九命猫这个凡人的点没有了，那它就变成一个还比较不错，但是没有那么过分强势的卡组了。好，那我们看局留牌，按打快攻的话，连右形态先换走。那孤鹤鸟先手觉醒是必留的，剩下的沐浴阳光、冬日暖阳、翻面、阳炎都不错，可以全留。硬要换的话，可以换翻面或者换冬日暖阳，但是肯定都是不合适的。所以这边的话，我们就没有必要那么着急。好，那这边的话，我们要耍一个小心眼。这边小黑1号位，那这边连右先去卖，对，这样先不点日和坊，这样子下一轮万一连右没有死的话，我们小黑平 A 日和坊接顺发的沐浴阳光，可以给3个人回能量，并且2个人补满血。好，那这边对面卖金琉璃一拳，那我们这边按照之前说的计划平 A， 这样子2个人都残血回满，并且能量给了3个人，那这样子这张顺发牌就非常非常超值。好，这样子我们小黑已经有3点能量了，就算这轮被打翻面或者死了，复活以后又有2点能量进行一个翻面了，所以3点能量的话是比较理想的一个状态。好，这边对面大天狗平 A 就过了，还不及我们小黑，那我们这边来到4点能量了。这边的话，我们只要小黑在平 A 把牙天狗给解了就好了，因为牙天狗死的话，他没有真天觉醒，1血的鬼使黑也要浪费他一个频率的，而且我们可以翻面，他这边要先花一个频率把我们打翻面，再解6血，还是难度挺高的。好，这边对面真天觉醒，看他会不会点我们的一个小黑，应该是不会，因为从我们的视角来看，他现在点到我们小黑，正好给我们翻面机会。我们手里面是有索命的哦，这索命没有那么好用，因为会玩的人不会给你翻面，所以当时我们试了试，然后后面发现没有追猎好用，就换掉了。但这盘我们是有索命的，所以，对吧？你们就当有索命看。但自己带的时候不要去带这张牌，因为试验过了，局限性很大。你看对面这边打得很精，觉醒真天以后就直接不管了，对吧？直接就不点你小黑，就不给你翻面。好，那这样子我们日和坊冬日暖阳拉一波身材，那这样子小黑已经来到7点能量了，继续进战场。好，对面金琉璃一拳复活，开出觉醒。他这边估计还是没有办法，不会点小黑。他上轮不点，这轮也不会点。对，但是他这个觉醒的金琉璃拳，我们下一轮可以靠孤鹤鸟的一个天翔鹤斩去解掉，让他的光环失效。他这样子又抢不到血了。他这边除非2根毛把我们的孤鹤鸟给点了，看这边对面怎么样选择。哦，他这边想了很久，果然是2根毛把我们可能解他金琉璃一拳的孤鹤鸟给点了。但是我们这边小黑如果有，对吧？追猎那也能解你啊，他就感觉很笃定，他就100%觉得我们是可以的。那这边因为对面风之舞已经叠得蛮高了，所以这轮的话我们不卖小黑了，这样子以防对面羽毛接一轮操作，因为他现在有金琉璃拳光环的一个加持，是很容易又解掉小黑又解掉小白的。这样子我们双翻面就卡手了，所以我们这轮上连右，连右是没有牌的，而且有一个无血的满血。好，这样子阳炎卡住对面，那这边压天狗吃阳炎了，那他没有办法打出污染迅捷品 A 接正义之刺的一个 combo 了，所以这边总算是防住了。好，那这边对面上了污染以后，再次猫点了一下我们的连右，然后猫平 A， 那这边打得非常好，这样子猫因为死亡退回准备区了，那这轮我们小黑还是没有办法主动翻面，就这边这手限制我们限制的很难受。我们小黑双兄弟之翼在手里面，但是就是没有机会翻面，对面甚至都不下人给我们翻面。那我们这边没有办法，只能冬日暖阳再次拉一下小黑的身材。小黑已经10点能量了，日和坊9点能量。好，这样子小黑继续进场。好的，那这边对面应该是能接小黑了，果断打出第一张暴富。然后第2段正好把我们6血打到一个2血，打进一个羽毛的一个范围。他就是在等这一波，然后羽毛过掉我们的一个小白，那我们这边空场给对面打了。这边金琉璃一拳来到一个9攻哦，非常恐怖的一个数字。他对吧？一直空场就是为了这一波。
好看他这边一火还能打出什么操作？压天狗是打不了正义之刺的。迅捷平 A 再接明澈战斗牌，再接劲风流雨，那他这轮过我们的一个，对吧？能翻面的小黑的墙打了我们23血，非常恐怖的一波。还好我们前期血量保证的够多，那我们这边反打，这边日和坊8血平 A 进场，然后触发觉醒孤魂鸟的一个瞬发，然后最后天翔客斩解掉对面的金琉璃御前，并且把真天一起刮死。好，这样子瞬间又把对面2个人杀掉以后，夺回了一个主动权。下一轮对面要是过不来的话，我们这边平 A 接闪剑，对面就差不多死了。那这边有点可惜，日和坊10点能量，但是用不了。那现在对面要过4血墙斩我们的一个7血，不太容易。他这边使用了猫乱步，强行耗了2条命过掉我们的日和坊。那还有一火应该是死不了。好，那在正义之刺把我们打到一个4血。那我们这边连佑总算是复活了，那这边可以把牙天狗给解了。他猫4命的话没有威胁，那这边局势就稳住了。这边的话，我们可以利用一个闪剑那个瞬发特性，先连佑先平 A， 然后放形态回满血，最后闪剑把对面的牙天狗给解了。因为连佑帮忙垫了3点伤害，好，这样子触发压过后，鸟觉醒的一个被动，又砍了对面排手5血。那他这轮4命9命猫肯定是过不来，他这边平 A 以后再开 SSR， 他已经没有火了，而且因为出击位已经用过了，所以也出击不了。那他下轮空场，我们小黑复活他是肯定死的。好，这边我们小黑虽然4面都没有翻过，但是直接战斗牌接平 A 就好了，对面就没了。那这边直接自爆了。好，我们进入今天的一个下野吧。对面是一个紫炎快攻，来看看我们这边要怎么样开始留牌。但他带了一个凤凰火，没有携带一个元九郎虎，那他就是更加纯粹的快攻。好，这边看看打，那就肯定是按快攻去留牌的。他这边滋养可能就不要了，因为滋养扛快攻帮助并没有那么大。金轮来了，那可能也不要，因为现在我们缺的是一个扛快攻的一个质量牌，那这张形态可能不能给我们带来很好的一个收益。所以这张金鸾可能可以要再换一下，硬要留的话也行，因为但还是不留了，最后换走。那这边的话，最后换来一张瞬发的沐浴阳光，那就是扛快的很好的牌，因为你能先平 A 再瞬发回满血，而且7星也来了，那这边就很好。那这边的话，我们可以空一轮让对面打一轮，这样子的话，下一轮可以把这张沐浴阳光的一个作用发挥到最满，因为我们这边。日和坊先掉了1轮血，因为上来是没有能量的，那七星会扣自己的血，那这样下轮我们小黑，对吧？平 A 进场，然后变形态，然后再加一个沐浴阳光，这样子瞬间就2能量，并且还能把血给回满，并且我们日和坊能继续过牌，对吧？这边就挺好的。那我们这边小黑形态接能量，这样子能再多1点能量，然后再沐浴阳光把血给回满。这样子等于是一个5血，然后并且，对吧？已经有能量可以翻面了，对，并且把我们的一个日和坊的形态血液给回满了，这样子过牌又能多过2到3张了，对，那就很好。所以这张沐浴阳光打快攻非常重要。好，这边看对面怎么样处理这个小黑，他这边5血，因为1点破甲嘛，他等于要交一个5攻击的频率才能，对吧？让我们直接翻面，但是他这边做不到。他这边平 A 以后，那我们小黑又增加了1点能量。好，他这边看他怎么样，估计是要放风鸣去补或者蛇形机。那风鸣这边打下牌手去补掉我们的一个小黑，让我们翻面。但是我们能量已经够了，对，已经有3点了。那现在就算再变回来，也还有1点能量。对，好，那这边的话，我们一勾最后一轮没有事情做，那这边去尝试把小白给送了。这样的小白死了以后呢，因为1点能量嘛，那复活以后正好再给1点，然后觉醒又可以进场翻面了。对，这边看对面怎么样处理这一波，6血墙还是比较扎实的，在对面领路气绝的一个情况下，淬毒接轻击品 A， 那估计是要再放凤鸣，对，不然他这样子淬毒伤害是会亏的。再凤鸣，那他凤凰火延误伤害已经到一个8点了，那这边千万不能放凤凰火进3勾，还好我们是先手。那这边因为我们是先手，所以我们这边送到的连佑会在3勾第1回合复活，那时候对面还没有到3勾，所以这轮送连佑是最好的。这样子你送完连佑以后，我们这边先把日和坊点到2勾，然后连佑平 A， 留出1火卡扬言，这样子对面必解连佑，这样子连佑又复活以后双声东击西可以解对面后排，这样子可以卡住对面凤凰火进3勾放延误，所以这一波卖连佑是100%
最好的一个选择。对，好，这边对面的一个鬼童丸吃到一个羊眼被晕住，然后凤火后排的一个孤鹤鸟，然后把我们的莲佑给投射死，最后再平 A。那他这边已经到一个9点的烟雾伤害了，所以绝对不能让这个凤凰火活着进3勾。赛伦这边0路枪复活，我们这边没办法，日和坊强打一张冬日暖阳，这样子3血顶上去变1血，并且没有让对面凤凰火成功送掉。好，那对面0路先复活以后直接平 A， 把我们日和坊解了就够了。那我们小黑这轮复活了，那就很好。对，但当时我们打了一个失误的地方，这边打反了，应该先觉醒把对面 A 死，然后再补爆能打排手的。对，但当时打反了，这边是个小失误，这样亏了1点伤害。对，但不要紧啊，重要的是我们能翻面。对，这边确实是伏笔的，应该先迅捷平 A 再战斗牌的哦。当时有点激动哦，所以打错了，但不影响大局。好，这边鬼童丸终于可以动了，平 A 接形态，回满血变成一个6-6。那我们这边来到3勾第一回合，连佑复活，对吧？那我们这边已经说过了，对吧？连佑复活以后可以声东击西去进场，并且触发孤鹤鸟3勾觉醒的一个瞬发。好，那这边孤鹤鸟到3，声东击西先抽一轮奖，看打死谁，打死听机那非常好。那这边双法师全部死了。好，然后瞬发的觉醒孤鹤鸟，最后天翔鹤斩把对面的凤凰火给补掉。美中不足的是，没有继承攻击力以后解不掉6血的鬼童丸，给对面鬼童丸流泪血，但不要紧，整体的局势我们已经控制住了。好，那这样子下轮我们大概率有机会进行一个斩杀，看对面残血鬼童丸怎么办。变了一个新的视察冲动回满血，看他这边会不会下来把连佑给解了。他解了连佑，他自己也已经非常惨了。他这边选择保下一轮出击的一个机会，想白嫖一次鬼童丸的一个出击。那这边他只有18血空场了，他可能死了。我们这边连佑到3勾，那这样子我们正好可以打一个2刀的一个3爆能的一个一太郎。好，2刀打完以后，2张闪剑全部瞬发，那闪剑还有一个10点伤害，哦，14点伤害，那对面死了，双闪剑还溢出了6血。好，那再进入下一把，那对面是一个比较标准的一个紫炎快攻。那我之前已经说过这套了，我还做过视频。那对面就是带狐狸的那种最标准的一套。那看看开局怎么样流盘。这边金鸾来了肯定是不要的，金鸾说了打快攻肯定是没什么用的，先换金鸾再考虑换惩戒，因为打快攻能量没有那么够，所以惩戒可能留不了，或者留了以后就只是当护甲和增加攻击力去结场去使用。这边应该是先换金鸾，应该没有什么别的可以换的一个点。好，活死人那这边惩戒可能再换，对，还是活死人那这边可以留2张活死人，因为活死人的形态扛快真的很好用，对，所以我们这边留了2张活死人。你要再换活死人也是完全可以的，但留2张反正就无脑进场去搞能量就可以了。好，这边1号位连佑直接卖，因为对面是一勾有快攻能力的，所以100%不能空场。好，这边对面点亮元九郎湖，那这边对面出现一个很大的失误，对面这边没有顶一个能给我们挂破甲的人上来，那我们这边非常舒服，我们这边小黑平 A 把对面的鬼童丸给解了，变成活死人回满血，但是现在这个活死人3-6满状态，对面战场会给我们加能量，那他这边已经很难控制了，他这边选择脆走接平 A 强解我们的一个形态。那这边他打得这么坚决，让我们有点意外。那我们这边就要面临一轮问题了，因为下轮我们就2勾了。那我们这轮肯定是把小黑翻回来，下轮开觉醒节奏更好的，因为我们还有一张新的活死人形态。但是这边小黑翻回来的过程中，一定会吃到一个轻击的一个破甲。如果我们这边连佑先平 A 再翻面的话，那我们就等于小黑换不回准备区了。这样子就等于我们2-6战场，那对面0路大概率要解我们的小黑的，所以这边就两难的一手境地。所以我们这边选择先翻面以后连佑平 A， 把小黑换回一个准备区，这样子更加安全一点。最后放瞬发的沐浴阳光，把连佑回满血，并且给小黑加1点能量。对，这样子已经是我们权衡再才能最好的一个方案了。但是对面万一放无网的话，那我们小黑就没有办法活着进2勾了，就节奏还是挺受影响的。对面果然是没有放过小黑，对吧？趁着我们有4点破甲，赶紧无网解了。但这样子我们节奏2勾就没有那么好了，本来是完美节奏，那这边就只能靠，对吧？日和坊和孤魂鸟先混2轮了。那这边七情上了以后，留一会儿去响应扬言，好，这样子七情帮我们过牌。这
这轮看看哦，那卡住对面的狐狸人那很好，这样子他狐狸开不出觉醒，变不出御仙虎，对我们来说是非常好的一个消息。这边对面领路怒了，平 A 白刃再白刃，那一轮打了我们17血啊，非常夸张的一个输出。好，这边的话我们要打出一手比较关键的操作，这边我们一定不能空场了，因为已经只有13血了。这边我们热河坊平 A 以后，2张形态变哪张？变齐秦，为什么？因为齐秦是回合结束触发的，能够自己自残，把对面的破甲给清除。这样子我们不挂破甲以后，对面轻击复活以后没有办法用瞬发的淬毒或者瞬发的无名之毒或者淬毒过我们的墙，这样子我们更安全一点。那对面这边10打10浪费了一火过我们的一个墙，并且没有抢到血，所以前面那波挂齐秦而不挂滋养非常关键。好，这边终于撑到莲佑和小黑复活，莲佑能量稳够。好，那这边觉醒莲佑，呸，觉醒小黑。瞬发平 A 进场，并且换第2张活死人回满血，那我们开局留2张活死人的一个好处就体现出来了。这样子小黑2点能量能翻面，而且4-7有回能量形态，那就更加安全了。对面这边就不好处理了，而且下一轮我们3勾了，对面要是空场的话，我们连佑直接一太郎叫对面做人了。那这边对面是很难受的，对面一火上了张新的弑杀冲动，想保5-7的鬼童丸，那他肯定是不会卖的，因为下一轮鬼童丸出击能白嫖6血战斗区的一个式神。他这边只能卖狐狸，因为其他人顶不上来。那这边他狐狸卖完以后只有7血，那给我们孤火鸟连斩提供了一个绝佳的一个机会。他这边2攻狐狸，我们5血小黑继续顶上去，这样子确保下一轮100%可以翻面，并且平 A 以后还能触发孤火鸟觉醒的一个瞬发。好，小黑平 A 接觉醒孤火鸟，最后天翔鹤斩这边要解谁？那因为我们是对面林路以前已经没有白刃了，2张白刃全部抢血用掉了，而且我们小黑可以翻面，所以1到100%是没有威胁的。所以这边把对面最可能有威胁的鬼童丸给解了，因为他鬼童丸是觉醒并且抽过1张牌的，身材很好，那这样子也不浪费就是天翔鹤斩的一个攻击力，所以最后我们对吧把鬼童丸解了，并且靠孤魂鸟觉醒的一个连斩带死了元九郎狐，还砍了对面牌手一个5血。好，那这轮基本上对面肯定是过不来的，直接空过给我们，那对面死了。21血这边的话。连佑满爆能一太郎可以打14，那触发一个形态的瞬发，那形态孤魂鸟来到一个8攻，那最后14加8 22，你这边死了。好，满爆能一太郎瞬发的一个形态，因为觉醒已经开过了，所以形态是一个8攻，那最后平 A 带走。然后进入今天最后一把，对面是一个面灵气占卜队，这套好像是我的卡组吧，我之前好像做过一期在百目鬼和面灵气的占卜。那开局流牌，那七情是必留的，那沐浴阳光有七情也是必留的，那天翔鹤斩几乎也是必留的，冬日暖阳后手几乎也是必留的。那一太郎作为我们3勾1的一个无脑的一个输出，那也是必留的，那开局就全留了，对吧？我也说了为什么这几张牌完全不用换的，因为就是很好。对，就连佑的一太郎就相当于领路以前的一个异道，不管先后手，看到留就完事了，除非对面是快攻，并且我们这边牌特别差。好，那这样子，对面一勾面灵气战场，那我们这边可以先放一轮节奏，对，这边可以放一轮，因为小黑1号位现在去卖的话，对面把我们解了，我们能量就不够了，所以这边给对面打一轮，那我们这边直接7情就过了。好，过了一张阳野，那非常好，那对面可能对吧？因为我们是后手的，那对面2勾就很难受了。这边对面上了1勾的占卜形态，那不是我的卡组，我没有带过这个形态。好，那这边在波热平 A。虽然跟我4个人都一样，但是我好像没有带过这个形态。好，这样子他波了是个占卜3。好，但是这轮的话我们就比较好一点了。这边我们可以小黑平 A 残血以后变一个瞬发的一个沐浴阳光，帮小黑回满血，并且热河坊也满血了。这样子热河坊持续过牌，那热河坊这个过牌就很猛了，很重要了。这边对面直接4攻的一个鬼袭，把我们小黑强行打翻面，还有6点伤害的一个小白，对面应该是补不出来了。选择童颜点了一下我们的一个连佑，那肯定不是我的卡组了，因为我也不带童颜的。好，那这边的话，我们热河坊牌已经过得差不多了，我们这边缺的是鬼火，因为后面几轮非常需要鬼火，那我们这边直接上一个滋养形态去打火，然后瞬发连佑的一个过1张牌。好，然后留了一火去扬言卡对面，那这边把对面的波热直接卡死了，他死了，那等于还要再气绝2轮，这样子等于比直接晕对面还能多控1轮。好，那这边又来了一张阳野，那很好。那这边的话，我们因为有滋养的一个形态，所以这轮已经是3火了。那我们这边1火上连佑的形态，防止对面童颜回手把我们连佑给解了。
好，然后还有一伙冬日暖阳，好，然后留一伙卡扬言继续卡对面。虽然小黑还没有翻回来，没有吃到这张冬日暖阳，但是我们这边3火肯定不能浪费1火的。好，那这边对面面灵气又被扬言晕住，好，他这边很无奈，只能鬼从完平 A 继续进场。那这一轮他可能要遭遇团灭了。对，那我们这边冬日暖阳帮复活的小黑再一次加身材和能量。然后因为我们是3火，所以我们这边在天翔客栈把对面的百目鬼给解了。最后6攻连又出击，把对面的6血鬼从丸也给踢死了。因为面灵气吃到了扬言的一个响应晕，所以他这轮还是晕的，所以可以默认他已经死了。因为我们手里面还有一张惩戒可以卡他的，那这边对面只能空过，那这边就控制链非常完美。那这边的话，我们就直接爆能的一个惩戒把对面的面灵气飞死，然后连又平 A， 在声东击西打脸。这边优化一下，可以先声东击西的，因为对面只有2个目标了，这样子100%打面灵气的，这样子可以省2点能量。当时是没有看到右手第一张，就下意识直接爆能了。好，这边我们6攻连又顶场，对面波惹上不来，直接自爆。那最后来做个总结，可以看到这套主要是打一个能量队的一个体系，但是靠能量队里面的小黑的一个迅捷和孤火鸟进行一个联动，这样子从而带活了孤火鸟的一个灵活性，这样子对吧？小黑的觉醒以后，迅捷不消耗鬼火的平 A， 加上孤火鸟的一个神火的一个觉醒和形态的一个瞬发，再配合天翔客栈进行一个高输出的一个清场。并且连佑在有一个冬日暖阳加成的一个情况下，配合形态再配合满爆能一太郎，也能打出非常可观的伤害。那所以我们这套卡组的一个制胜点还是非常多的，而且的控制链也不俗。在解后牌方面有8张解后牌，也不能说8张，有6张解后牌和2张晕，对吧？2张响应晕扬言可以控2回合，2张声东击西随机解后牌，并且无伤进场，2张惩戒飞后牌，并且对吧？2张天翔客栈可以配合孤火鸟觉醒连斩，并且也能2勾卡对面关键的一个6血后排。对，过牌方面加强过的一个齐秦和同心协力也是非常非常给力的，所以这套卡组过牌也不缺，战场有小黑，战场也厉害，然后解后排能力也丰富，然后鬼火也充裕，因为有滋养，对吧？那节奏点就很多，伤害也高，所以这套我是非常推荐你们去玩的，而且操作起来感觉乐趣也是挺够的，也是挺好玩的。虽然没有真虎鼠那么好玩，对吧？那看到这边的朋友，请把咕噜咕噜打在屏幕上啊，让我知道你们看到现在为止，对吧？听我逼逼扯了那么多，所以最后就是说这套卡组还是比较全面、比较全能的。而且关键是这套卡组很便宜，它只有2张 SSR， 就只有2张孤火鸟的 SSR， 剩下的人1张都没有，那基本上你们都能够合出来、凑出来。所以最后还是推荐你们去玩。强度和乐趣并存，很符合我的一个视频的一个理念，好吧？那本期视频就可能就到此为止了。那感谢各位的一个收看，看到现在为止的观众非常感谢。那喜欢河马视频的话，点赞3连，关注一下。对卡组有任何想法和意见，可以在评论区或者私信留言告诉我。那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